今天是一年一度的熬夜大会， iPhone 15来了，现在是凌晨3:30，看着我的背景没有错啦，就是 hotel。 我现在人呢其实在杭州，然后我刚刚熬夜看完了 iPhone 15发布会，15 Pro Max 真的很心动，我现在心情很激动，我打波累了，所以我就直接拍下了这一集懒人包。所以这次 Apple 一共发布了6个新东西，4台新 iPhone， 2个新手表， iPhone 15 15 Plus 15 Pro 15 Pro Max， Apple Watch 9， AppleWatch Ultra 2。 开始之前，我要隆重宣布，我已经总结了这次发布会的两大重点。第一，iPhone 15全系列终于用上了 Type-C， 这个更新真的是很鬼死感动，从此以后 iPhone、 iPad、 MacBook、 AirPods、 EarPods 全部都可以用同一条线。第二，刘海时代拜拜了， iPhone 15全系列一起升上灵动岛了，之前呢是只有14 Pro 跟 Pro Max 才有的，现在全家一起上。 OK， 所以我们现在先来看 iPhone 15跟15 Plus 啦，外形上面有两个不同，一就是正面的不同，就是 No More 刘海现在变成了灵动岛了，背面的不同哦，就是换成了磨砂材质。 In case 你们不知道哦，之前只有14 Pro 跟 Pro Max 才有磨砂，14跟14 Plus 一直以来都是亮面的，而且被你们讲了很久那个直角边现在也好像变成了圆圆这样子，比较不割手。镜头这次呢终于增上了 48MP 了啦，拍了东西之后呢你还可以选择你要对焦的那个对焦点。然后这次 iPhone 15还新增了两个卫星功能，第一就是 SOS 紧急联络，就算你的朋友没有网络你都可以知道他在哪里。第二，道路救援，这个是 Apple 跟美国道路救援商合作的，当你发出信号的时候就会有人来救你，可是他没有跟马来西亚合作。最后 iPhone 15终于也上了 A16 芯片了啦，但是也意味着15 Pro 也会一起跟着上 A17， 而且 Promotion 跟 Always On 依然只有Pro 系列才有，所以遗憾真的是永远留给15跟15 Plus。 颜色上面这次哇哦，新增了一个主打色 Pink Color， 一共有黄、蓝、绿、粉，全部都是马卡龙颜色啊，还有一个黑。马来西亚价钱统一比上一代贵了200块了。 iPhone 15 128GB 4399， 512GB 5899， iPhone 15 Plus 128GB 4899， 512GB 6399。 But then 容许我自己给大家上一个业配，现在只要用我的 promo code 购买 RhinoShoe 任何一款产品就可以扣 15% 折扣，而且如果你 PWP 买这个 Maxive Aqua Stand 水壶的话还有额外优惠。有 follow 我的朋友们呢对 RhinoShoe 一定不陌生啊，他们家的保护壳最厉害就是耐刮耐甩不发黄，而且比一般 Maxive 配件高2倍磁吸力。那 iPhone 15出了吗？ RhinoShoe 就提早给我寄来了这个特别版礼盒，等等 Protect your world， 看到吗？他们想要保护你的手机，也想要保护地球。有台湾设计师的联名款无所事事的小海包 Grip Max， 也有 RhinoShoe 全新的挂绳挂片，这个使用起来真的是很方便，你就这样把它穿过充电孔然后合上，再配合买 RhinoShoe 的一款三式，一共19个颜色的挂绳。我手上这款呢就是编织型的，长短轻松调整，而且很稳啊，完全不怕飞出去。另外也有抗敏性材质是可以选的，而且 Solid 色系列也升级好啦，现在手握感更加好，一共出了9种新颜色。这个是海洋系列的鹦鹉绿、荧光橘，还有这个酒红色，全部颜色都没有。那这个 Mod NS 系列呢，就是给想要保护手机但是又不想要遮住背盖颜色的人。要全透明的话呢，当然是 Clear K 系列啦，新一代的更轻更薄，而且最重要的是不容易黄啊。如果你要定制的也可以直接从 RhinoShoe 的网站自己 DIY 加图加 sticker 转过来，独一无二。手机背面保护好了，还有 screen 呢， RhinoShoe 出了一版的 Clear Matte Privacy 之外呢，现在还出了一个新的 ND Blue Light 防蓝光 Protector， 是可以很好的保护你的眼睛。哎，这种头戏 iPhone 15 Pro 跟15 Pro Max 用了一个全新材质 Titanium 钛合金，这个钛合金呢是目前 Apple Watch Ultra 用着了的，它更坚硬不容易弯，抗腐蚀性也更好，而且更轻了，也就是说这一代是史上最轻的 iPhone Pro 机型。然后爆料一直提到的 Silent Button 哦，真的变了哦，从原本的推变成了直接按，名字也跟 Apple Watch Ultra 一样叫做 Action Button。 这个改变哇哦，对 Steve Jobs 来讲应该是很
大。毕竟推上推下，经营间贯穿了 iPhone 的一生。从2007年第一代 iPhone 开始，就已经用着这个经营间了，突然变成了一个按键。我不懂 Steve Jobs 会不会生气？根本 Tim Cook 也没有问过 Steve Jobs。但是有一说一，这个 Action Button 的功能是真的变多了的。长按可以秒开静音，而且你按下去的时候，它是有一个 Haptic Engine 的反馈的。然后你按一下是录音，按两下就可以拍照等等。友情提醒，这个 Action 静音键哦，是 Pro 跟 Pro Max 独有的，15跟15 Plus 依然还是用这 Normal 的 Silent Button。镜头部分，15 Pro 依然是三倍变焦 48MP，Pro Max 就厉害了啦，升上了五倍光学变焦，而且是潜望式的那一种。正常来讲呢，潜望式镜头是会比较厚一点的，但是我从发布会那边看到是没有很凸，然后 Apple 也有讲他们是有一个很特别的技术，让它没有那么凸的感觉。另外呢，也可以拍到 4K 60 frame 和一个叫做 Spatial Video 空间视频的东西，可以拍出一个立体影片的感觉。你要看的话是要用 Vision Pro 才看到。处理器部分， Apple 第一次推出了有 Pro 名字的芯片 A17 Pro， GPU 性能更强了，最重要啊，它可以跑到 PC 级别的 game， 比如说 Assassin's Creed 啊、Resident Evil 这种 game 都可以玩到了。可以玩是玩到啊，会不会耗电耗到狗的？充电口是换成了 Type-C 嘛，那除了 iPhone 之外， AirPods Pro 2 Earbuds 也是一起变成了 Type-C。 但是有一点要跟你们讲，标准版跟 Pro 版虽然同样都是用 Type-C， 但是它们之间的充电速度最高是可以相差20倍。 iPhone 15用的是 Type-C 2.0， iPhone 15 Pro 用的是 Type-C 3.0。 USB-C to Lightning 的转接头马币159，谢谢大家。看完 Pro 版本之后，我只能讲 iPhone 15只是一个电话， Pro 才是 iPhone。 颜色上面黑白蓝灰都是一些比较沉稳的颜色。马来西亚价钱 iPhone 15 Pro 最便宜5499，最贵 1TB 的是7999。 iPhone 15 Pro Max 没有 128GB 了，现在直接升上了 256GB， 6499，最贵 1TB 是8499。 补充一下， iPhone 15全系列依然是有 MagSafe 功能，这样 MagSafe 有最好用应该不用我讲了吧。我之前有拍过一些 accessories， 比如说 Rhino Shield 的这个 Grip Max 架， MagSafe Power Bank， 还有一个很厉害的噔噔，我刚才秀的 Rhino Shield 全新的 Aqua Stand 水壶。 But then Aqua Stand 最厉害的地方就是上面这个环形盖子，你可以这样打开了之后，手机嘿夹住了。还共分为两种，一种是 Triton 材质，另外一种是不锈钢材质，使用的都是食品级材料，而且不含塑化剂啊，而且还有拿到 FDA 国际安全认证的。无聊的时候你看戏打直打横都可以，也可以调整角度，化妆的时候呢可以当成镜子来用，就算是空的也不会打哦。出门的话这个环就可以这样子勾着走哦。接下来轮到了手表了， Apple Watch 9。单单看外形的话可能你会讲那你不一样，有新的芯片。那这个 S9 芯片呢，它是基于 A15 Bionic 的一个技术的一个全新处理器。有了新的芯片呢，速度更快，性能也上去了啦。它最高亮度可以到 2000nits， 最暗可以到 1nits， 但是依然电池18个小时。重点，这次 Apple Watch 9哦，给了我一个最大买下去的理由，就是你手戴着哦，然后你隔空做这个动作，你就可以去操控那个手表，去 snooze 闹钟啊，然后去拍照。这个功能呢，我很喜欢，因为它不多不少有点像 WWDC 发布的那个 Vision Pro 的那个手势控制的方式。那其实还有一些新的功能，比如 Watch OS 10可以做到 name drop 啦，然后也可以追踪 iPhone， 类似 AirTag 这样子的功能，然后其他该有的健康功能都会有。颜色方面出了全新的 Pink Color， 跟 iPhone15是 match 的，然后它的材质有一个新的，叫做 fine woven 编织材质加磁吸表带，价钱没有变啊，$399，但是我们马来西亚价钱现在还没有出，我估计是跟八一样1899，然后八代就会顺势跌价。最后一个新品 Apple Watch Ultra 2，刚刚买了一代的你们，现在出二代了啦，但是幸好样子没有变，你的一代带出去还是可以冲一下的。同样用了最新的 S9 芯片，屏幕亮度更牛了，现在最高可以到 3000nits 啊，续航36小时， low battery mode 就72小时。然后双子拼这个功能也是有啦，马来西亚价钱还没有出，但是美金799。 OK， 这次没有 one more thing 了啦，因为 WWDC 的时候已经出了一个 thing 叫做 Vision Pro， 然后接下来就没有别的 thing 了，然后这个发布会也是结束的有点唐突。